观众朋友们、球迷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由天视体育为大家带来的2019-2020赛季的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的比赛。这已经呢是到了第二阶段的争夺啊。我们看到的呢，这是 F 组的一场比赛，这也是第二阶段的第二场的比赛。来，我们看到现在，双方的这个阵容已经出来了，看看今天王宝泉指导，会给大家带来怎样的一个变化。今天呢，我们也是非常高兴，请到了前天津女排的队长陈丽仪啊，和我一起为大家解说评述。那陈丽仪呢，之前我们知道在网址这个时代，这是一传体系当中的关键人物了啊。那这场比赛我们也是要看看啊，陈丽仪对这场比赛的一个解读。我们看到常州的体育馆呢，现在气氛也是非常的热烈。就像呢赛前记者刘墨晨介绍的那样啊，本来呢好像是没有悬念，但是因为在第二阶段的首场比赛当中，江苏队呢是输给了这个恒大，所以呢现在在这个组当中出现的形势又略微有些微妙了哈。是的。好的，比赛开始了。下来江苏队非常的冲一传呀、啊。今天呢，对于两个球队来说，这个一传还是非常的重要的啊。是的，而且目标非常明确。用细胞感知爱与未来，欢迎收看由吉君医疗优赛生命冠名播出的中国女排超级联赛天津女排赛事的转播节目。一个有效的拦网，看天津队这次再组织胡克。后三的进攻，好球！打手落地之后，天津队我们看到拿到了这场比赛的第一分。这场比赛呢，其实有几个看点，一个是世俱杯回来之后呢，天津女排来到了联赛当中，因为对手的实力发生了变化。这场比赛呢，看看天津女排能不能发挥出他们的水平。第二呢，就是这场比赛，在赛前啊，传出了王宝泉指导，这是代替了陈永泉来执行场上的这个主帅的职能。那王宝泉指导来了之后，看看对球队的体系会不会有大的变动。第三呢，就是在世俱杯当中，大家可能觉得李盈莹跟胡克在面对世界劲旅的比赛当中呢，再加上因为朱婷的受伤，没有能够发出个人最好的这种火力来哈，所以这场比赛呢，看看李盈莹跟胡克这两个点能不能给大家带来惊喜。另外呢，我觉得还要加上一个第四点啊，就是像于君伟啊、王宁啊，这场比赛如果出场，他们在场上的表现怎么样？是是。刚才说了这场比赛呢，我们主要还是要看两个队的一传。在这儿呢也请教一下陈丽仪，你觉得今天就是观众朋友在看比赛的时候，重点要看看天津队一传的哪些方面？大家也看到，现在于君伟呢在场上也参与了接一传，而且他不仅要接一传，还要参与于金英的进攻。所以今天呢，我们最重要的看点还是双方的一传和发球。刚才呢，陈丽仪也是提到了这个发球。其实无论是这个吴涵，还是咱们这边的这个连亚楠，其实发球都是有相当的功力哈。是的。所以这场比赛呢，我们也是非常值得期待。当然了，张常宁的这个发球意向也非常稳定。现在呢，我们看看张常宁的这个发球。江苏队呢，在开局取得了一个4-1的小的领先优势。天津队的一传顶的还可以，看看这个球，又是胡克的后攻。好球，球落在界内。胡克呢，即便是在世俱杯当中，我觉得他在就是前面两局的比赛当中，其实下分的概率还是很高的啊。是的，一方面呢，他确实是受制于年龄啊，在体能方面呢，在和高水平的比赛当中确实有所消耗，所以呢，回到联赛当中也希望他能够保持这种体能的稳定性。同样呢，也看看教练组对他在使用方面能够如何把这个体能很好的调配。在网口的争夺，这下呢，我们看到天津队在防守的时候把球直接垫过了网啊，对方获得了探头的机会。王晨月呢也曾经是联赛的最佳拦网啊，同样呢他换到前排时候呢，我们看到他的这个拦网能力是非常强，现在他转到了后排发球，接好这个一传。胡克在后三变化一下节奏，好球，这个处理球非常的巧，他打在了两个人的中间的位置。
胡克呢，我觉得就是他个人的这个实力啊，从基本功啊，包括在场上的阅读比赛的能力还是不错，但我觉得毕竟是妈妈级的球员啊，打这个世俱杯的大赛，而且我们的这些对手当中的这个核心球员都是现役的很多的这个优秀的世界级的选手啊，是的，所以胡克已经是远离国际的一线赛场时间很长了，在世俱杯当中我觉得大家不要过多的去埋怨哈，所以今天回到联赛当中看看他能不能起到这种在场上的攻击火力点。我们来看郭翔宇的发球，天队这次的一传啊，我直接是过网之后落在了三米线内啊，对方也没有反应过来啊，是我们这个一传实际上是没处理好，对，对方可能两个人之间也没有沟通好。来看李亚男的发球，还是冲对方的一传，江苏队这次组织的还是不错，这是破坏性的拦网，江苏队再拿一分。开局阶段呢，我们看到江苏队是始终处在领先啊。吴晗这个队员打得也非常巧，打的基本上全都是拦网人的手指尖的位置。我们看到在世俱杯的比赛当中，也是就是很多球队，他的这个拦网的能力非常强，所以呢，很多这个攻手在下手的时候也是照着对方的拦网手在打，没错。这是比赛当中常见的一种战术，哇，漂亮！江苏队的这次机会抓得很好。那田军今天还是要注意啊，在一些细节球的处理上，不要给对方机会。对方的这个网上的高度还是很强的啊。是，大家也看到，江苏队现在基本上的发球80%都是在找李盈盈。而且今天一旦李盈盈这个一传解放不出来，在攻击的这个点上，我们也会非常的担心啊。是因为攻手接恩一传在进攻的话会有很大的影响，而且就算攻手在后排他也有后排进攻。看看今天啊，天津队在开局阶段我们看到跟对手是多次在这个网上来纠缠啊，就是天津队的一传我觉得目前还是非常的遭到了一种考验啊。是，其实队员们也是想把这个球垫到位。看江苏队这次组织背后的战术，打到了五号位啊，李盈盈这球呢想要去抄，但是没有能够打到，这球呢直接是碰球之后出界了。我们来看这个一攻，胡克抓反击，抓人拦网，这个球呢又是打在了拦网手上。是的，到这一轮呢，我看到这是天津队运用的是反轮不换位啊，胡克我们看到在四号位来强打，保险指导呢要面授机宜女排呢，在这场比赛当中，球迷其实还是特别希望能够看到球队回到联赛当中有这种团结拼搏的劲头啊。尤其呢，保鲜指导现在暂时带队，大家非常想看到你们就是老女排的那种精神啊。这队主要大家还是希望不要受，就是队员们不要受到世俱杯的影响。一个开网球，机会慢跳，好防守。哎呦，这个球直接是二传啊，这个垫过了网。啊，这个球是杨毅在这个二号位调整的时候，调整球。调的有点太进网了。好，一传，
好球。这次呢我们看到是王媛媛啊，在这次进攻当中造成了对方的拦网卧果，是抢得非常快。来看胡尔的发球，好拦网，好拦，慢跳。这球我们看到张成林在下手的时候点已经非常高了哈，是，但是呢在后排田英俊还试图把这个球救下来，他这个点打得非常的长。朱婷呢昨天是没有能够跟着队伍进行训练，但是今天上午呢他已经开始投入到训练当中了，而且呢除了一些准备活动之外呢，他还尝试了一些扣球，包括刚才在赛前的画面当中我们也是看到他做了这个适应场地的训练，但是这场比赛呢我估计他应该不会继续的出场，他还是要把这个伤养好啊。在没有他的情况下，看看天津队另外两个攻手，江苏队这一次组织贝菲打得非常漂亮，好拦网，再拦，慢跳，好球，处理好，漂亮。这次多回合调整起来，看田队这一次打一个长线，好球，拦网再救下来啊，看田队林莹莹漂亮啊，球触网了，这个球呢应该是江苏的队员在防守的时候啊，拦网的时候触网了，没有，好像是李莹莹扣球的时候触网了，通过这个角度再看一下，是的，再看一下，哦，李莹莹的触网，嗯，她太狠了，这个球可能扣的，所以扣在了网袋上手，这样的话呢江苏队是再得一分。杨毅球扣到了界外，刁凌宇来发球，我们耐心一点，接好一传，打好这个一攻先，好一传，有了，漂亮，接下来是轮到了应该是王媛媛的发球轮啊，从这个角度再来看一下，不同的掩护打开了一次平拉开，好防守，哦，江苏队这次打得也很快啊，后排虽然尝试把这个球救下来，但是直接出界，现在呢吴涵、龚翔宇和王晨月都是在前排啊，这个拦网的实力还是非常强，张荣宁来发球，好一传接的，漂亮，漂亮，杨毅这次我们看到下手还是非常狠的、啊、是是，姚迪这个球分配得也非常好，然后他用李亚男在前面牵扯住一点，然后杨毅打了一个背飞，再来看杨毅的发球，今天如果是这样看这个场上的情况呢，就是胡克和李宁莹是搭档这个双主攻啊，杨毅是打接应，王晨月几乎是一个空门，打好一攻，哇，这次呢我们看到发球失误了，
零发球，现在呢，天津队是两点攻的轮次啊。啊，王一竹替下了胡克。哇，这次我们看到整个的这个交叉的战术打得还是很漂亮。是。这个战术基本上是副攻刚刚落地，主攻就已经起来了。看。这球打得非常平，非常的快。下手。江苏队防得不错，天队二次进攻。李盈盈后排吊球，漂亮，漂亮球。李盈盈这个球打得非常清楚。看到了对方的自由人在腰的位置防他中扣，所以他采取了一个轻吊。林莹今天比赛打到现在还是很清醒的啊。是的。看我们发球，李亚男冲对方的一传，对方一个二次球，这球打成了，直接砸在了三米线上，球速也非常快。18-10。一般二传进行二次吊球都会采用，就是我们的副攻刚刚下去发球，因为他在五号位的防守可能不会像自由人那么的好，所以二传基本上都会在那种轮次去吊球。李亚男发球之后呢，我们看到也是调整上来自由人，那现在呢来到了姚迪的发球轮，那天津队呢就进入到了一个三点攻的轮次。哇，这球呢姚迪是直接发出了界。江苏队呢现在19-11领先了。今天胡克给李莹打这个对角，一上来还有几次不错，但是后边还是效果不佳哈。嗯，好一传飞飞，再打四号位平拉开，机会机会，看天津这次调整，再到四号位，漂亮，王一竹啊，敢下手，是，世俱杯对王一竹来说是一次非常好的锤炼啊，回到联赛当中，希望他能够打出自信心来。面对对方的双人拦网啊，其中有一人起跳慢了，应该是王晨月啊，他这个起跳慢了。江苏的后排进攻，把小球捡起来，拦网慢跳，慢跳。这下的拦网起到了一定的效果哈，但是后边再去补救，这个球太转了。从这个角度再来看一下，张二宁下手也是非常的狠啊，是用最大的力量。来看刁凌宇的发球，打一攻。下手，漂亮！这球呢，直接奔着腰线打啊！林云下手非常的果断，继续的追分。天津队呢，现在还落后7分。天津队呢，今天发球啊是出现了2次啊，直接发到了界外，失误送分。可能队员们太想冲发球了。张二宁的发球还是冲玲莹，漂亮，江苏队好救球，看天津队的防守，好球，救下来之后调整，处理好处理好，处理球，再看天津队这次拦网，哇，对方啊这个球下手的速率啊非常好，是这球不好防。这个球本身就是一个开网球。通过这个角度再来看一下啊，
开网的平拉开啊，这球直接打到底线处啊，不好救。张成林继续来发球，好球，抓住机会。这球呢，天津队我们看到顶住之后落在了对方的界外。开局阶段我们看到一上来啊，因为天津队落后的分差有点大，再加上我们有这个失误送分，所以现在这个分数呢一下被拉开大了，到了十分啊。顶住这个一传，好球，有吗？组织后攻，好防守，好防守。处理球，拦网啊！这球应该球扣到界外，扣到界外了。龚翔宇的进攻失误。现在在场上呢，龚翔宇和李盈莹都是拿到了四分。杨毅来发球。这是篮网，这球直接是扣在了一号位。这样的话呢，江苏队就率先拿到了第一局的局点，而且呢领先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十分。王春月来发球，看田队的一传，顶起来，凌莹漂亮。姚迪呢，这一次的传球效果还是不错的。林英来发球，好球发的。江苏队的调整，看拦网，漂亮，双人拦网拦在了界内啊，是，而且呢是拦在了三米线以内，天津队呢继续追分。林英发球，可以，好球，再拦。这一下呢，林英已经竭尽了全力啊，但是对方这线打得比较长，而且下手很重。这样的话呢，江苏女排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呢，就25-16啊，拿下了第一局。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呢，需要稍事调整啊，我们一会儿再来看双方第二局的比赛。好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回来，用细胞感知爱与未来，欢迎收看由基军医疗优赛生命冠名播出的中国女排超级联赛天津女排的赛事转播节目。第一局的比赛呢，江苏中天钢铁女排是25-16拿下了第一局，战胜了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双方呢进入到第二局的比赛。观众朋友们，您现在看到的呢是由天视体育为大家带来的2019-2020赛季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第二阶段，是 F 组的比赛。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呢客场来挑战江苏中天钢铁女排，在首局的比赛当中呢，天津队是16-25落败。在第一局比赛当中呢，我们看到王广权指导呢在这个首发阵容当中是用胡克和这个李盈莹打这个对角啊，对，这个主攻呢发生了一些调整和变化。另外呢在一传方面也请陈丽仪给大家做一些介绍，你觉得今天在第一局阶段我们这个一传表现得怎么样，问题出在哪儿？其实大家可以很明确地看出江苏队呢他也是以出发球为主，然后做得比较成功，因为我们呢只有主攻打出来了，副攻打的战术球还是比较少的，反而江苏队呢我们冲发球冲的不是很成功，然后江苏队打了很多的战术球，然后我们队员们也想就是把发球发得更好，然后失误比较多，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刚刚第二局一开始呢，于军伟的发球也是非常的明确，也是做到了去冲发球，然后也有看到了一定的效果。
因为我们看到在第一局当中，无论是姚迪还是王媛媛，在发球轮当中都出现了直接把球大力发出界的情况。是，运动员可能在这场比赛当中呢，还是有一定的压力啊。而且呢，就像陈丽仪介绍，我们也特别想拼发球，对，尤其是在我们一传没有能够像理想当中做得这么好的情况下啊。另外呢，请陈丽仪给大家点评一下，你觉得今天就是王广轩指导在开始阶段啊，就是中局阶段、中局之前啊，用胡克跟林莹来搭档这个位置。你觉得他打这个主攻的效果出来了吗？其实王指可能也是想用这样的一个位置的变换，然后去打乱一下对方的节奏，因为对方肯定在提前就已经了解好了我们的战术打法。但是大家也看到，可能第二局的时候，王指也已经把他们的位置调回来了，换回来了，对。现在呢，我们看到这个胡克呢又打回了他熟悉的接应的位置，于军伟呢跟林莹是打这个双主攻。嗯，江苏队呢，他的实力还是非常强劲的。我个人觉得，就是我看了之前这几个队啊在联赛当中的表现，我觉得可能江苏队是天津女排在这个赛季争冠路上当中，我觉得最大的对手啊，最大的对手。而且我们知道在第一局这个分数带到第一阶段的分数带到第二阶段之后，其实大家都说四强其实已经提前产生了啊。辽宁队跟恒大，他要是想要这个进入到四强，他就需要在比赛当中全胜啊，或者是获得更多的这个局分上的胜利。但是呢，因为在第一场的第二阶段的比赛当中，江苏中天钢铁是0-3败给了广东恒大，所以一下呢，在 F 组当中现在又出现了一些比较。这个悬念哈，是，所以这场比赛，天津女排其实也是不容有失，虽然不一定能最后决定能不能进四强啊，不会受这个影响，但是这场比赛对士气上影响会很大。第二局的开局阶段，双方打得非常的紧张啊。好球，李盈盈的一个线路变化。在第一局的比赛当中呢，天津队只有李盈盈是拿到了5分，排在第二的呢竟然是姚迪拿到了3分，是吧？是。所以我们的进攻呢还是需要再果断一点。回到接应位置上的胡克啊，希望他在第二局能够把他的这个强攻作用发挥出来啊。胡克后攻，哎呀，这个球呢直接是勒到了这个网带上。胡克的起伏还是比较大的啊，希望在联赛当中这个关键时刻别掉链子。今天呢，江苏队一如既往的是多点开花啊。龚翔宇呢，我们看到在这场比赛当中是已经拿到了5分，好球。这次呢，看到对方是被动的防起啊，这球呢打到了界外。第一局呢，其实天津女排也是第一想要拿这个发球去冲对方，但是第二是不是就是我们主动得分的机会太少了，把握不住？是的，是的，嗯。但是江苏队，我个人感觉是我在这个赛季联赛当中看到的失误最少的一个球队了。对，其实打到这个比赛的阶段呢，其实就首先要比谁更能冲出来，然后其次就要比谁的失误更少一些。江苏在至少在打天津之前啊，我看过他几场比赛没有明显的失误，真的是没有明显的失误。而且江苏队这个阵容也是磨合得非常好了，嗯，从我在打球的时候基本上就是这个阵容。而且他的梯队建设让年轻球员一波一波上来啊，再加上他也没有世界杯的这个比赛的任务。是是是，看这一次球啊，天津队防得不错，再垫起来下手漂亮，还有慢跳，好球，漂亮，这次拦网做得不错啊。姚迪今天拦网得分，确实表现的还是不错的哈。嗯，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第二局我们的状态非常的好，希望可以保持住。李亚男希望他的这个发球能够再冲一冲对手。机会下手果断再拦，好球，好球，处理好，李盈盈后三漂亮，对，江苏队防得也非常顽强，是是，哇，这一下我们看到，双方那个你来我往，打出了高水平，这就是强队和强队的比赛，按理来说就是应该，
就是一般的球是打不死的哈。嗯，所以就看这个双方谁去先失。哦，就变了一个直线，是绝直。于俊伟这个球可能感觉球可能不是对方扣这个球不是特别的舒服，而是有一点集中，所以于俊伟呢可能取位上有一点点偏差。哇，这一次我们看到这个二传手啊是这个背后的一个侧传啊，这个球我们看到转移的还是非常好。是周迅义在空中飞起来之后完了一个后三，对他这个球呢我们看到非常的巧哈。对，这球送到了马蒂心，因为刚刚胡克尔刚刚扣了一个球以后他正在往后下撤。好球好球，王源打成了一次背后球，干脆利索的一分。这个球呢也是和对方形成了这个单对单，姚迪来发球，姚迪发球呢胡克又来到了前排啊，现在呢胡克是在前排，我们看到他又换到了熟悉的二号位。对方触网，江苏队失误了。嗯，张商宁的失误，我们要抓住这样的机会。哦，球打到了标志杆。今天呢其实这场比赛我觉得双方的这个二传也是看点，是刁凌宇姚迪啊，我们这个电视转播镜头仿佛听见了咱俩的这个言论啊，然后马上这个两个人镜头啊给了一个对比。邓丽宇发球，一传好球，下手很果断啊，对方救的也不错，再调整处理球，来调整好，果断下手。哎呦，这一下呢，看到对方的这个防守取位，包括拦网做的还是很好的。是这个球，其实于俊伟扣这个球已经有一点点的困难了，所以我们更要做好的就是保护的这个环节。距离网又远啊，而且这个球头也不是很理想。其实往往保护环节做好了，其实也是给攻手一个信心。嗯，我们看到在世俱杯的比赛当中呢，其实在场上我们确实在保护环节做的不是特别理想，这个朱婷呢在场上就经常会呼喊，那朱婷不在场的情况下这球员也要多注意这一点，尤其像胡克尔在发动后攻啊等等这种情况的时候，是的是的，我们这个保护非常的重要。于俊伟好防守，天津队的后攻打手之后出界，天津队得分，天津队呢把比分反超了啊！现在天津渤海银行女排是在第二局10-9领先，是是，双方确实很焦灼啊，对方的实力很强，刘丽云的这个防守非常漂亮，于俊伟打得也非常果断，好拦网，好拦网，果断下手，配的不错，漂亮，胡克尔的下手非常狠啊，对方救的也精彩，再拦，再拦，张凌宇后攻，好防好防，下手漂亮，林的吊球就是先出地了。天津队第二局状态现在是回暖，蔡斌指导要暂停了。
来看于俊伟的发球，这个球呢可能对自己要求比较高啊，落网点太低了，天津队还是要注意自身的这个失误，一定要减少自失。这局真的太不容易了，现在能够领先，队长张常宁来发球，看看天津队的一传，林莹的自接自扣，好球，胡克捅了一下，对方这球很难再救下来了，是，这也是胡克尔的经验，他站在网前没有动，要是一般情况下可能队员会已经放弃了拦网，已经准备下撤了，但是胡克尔的经验一直，胡克尔非常有经验，一直站在网前准备的。哎呀，我们的发球又出现了失误，王艳今天手感不是很好啊。因为太想发好了可能也，但是我们还是要需要稳一稳，现在保证不失误的情况下再加强攻击性。王晨月对方也是还了一个发球啊，送礼，礼尚往来，天津队呢现在继续保持着这个领先。今天我们这个比赛非常的不容易啊，实话实说我们球迷很懂球，这个没有朱婷的情况下，这两个球队的实力谁强谁弱在比赛的过程当中真的很难说。而且呢江苏女排她在没有外援的情况下多少年来都是自成一派，是吧？而且她对天津队也非常了解，再加上蔡斌指导，小诸葛啊，中央宇来发球，看看天津队的一传，还是破了天津队的一传，处理球之后没关系，我们在抓拦网，好球，机会，背后扣了一个斜线，好防守，天津队的机会，奔着腰线砸啊，力量还是非常大，小叶线打得非常果断，这球滚网之后还是具有一定的威胁，但是呢对方很快的调整好上网之后，我们看到这球还是抓住了机会，这球对天津队想要并拦非常难啊，因为甩得非常快，吴涵来发球，果断下手，刚才给攻手像于俊伟下手的那个点太难了，下手还是有一点点的犹豫，其实越到这个时候越看谁的下手就越果断越狠，王者呢还是对胡克在场上这个作用呢对这个姚迪来做了一个沟通啊，我们看看接下来啊这个姚迪怎么来做这个分配球，先把一川接好，给胡克后攻抓拦网，这个球看的是非常清楚啊，就是我们起跳包括这个拦网的节奏，是是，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就是在拦网上
多下一些功夫了，比如说我们要做好跟前排拦网人和后排防守人的沟通，是拦哪条线防哪条线。再给胡克，好球，漂亮。还是要信任胡克啊，既然他到了后排啊，王宝泉知道没有把杨毅换上来，那就还是希望他能够加强这种后攻啊。亮男来发球，破了对方的一传，是，哎呀，这个球很清晰打腰线，但是天津队的队员于俊伟这一点没防起来，而且我们可能是拦网的时间不是特别好，因为这个球本身对于张常宁的扣球难度其实非常大，所以我们更应该慢跳一些，注意手型来抓这个机会，果断一点，好球，好球，好球。于俊伟这个球扣的我觉得很提振士气啊，是，就像是炮弹一样，而且扣的非常平，我们从这慢动作再来看一下，调整之后下手非常果断，而且呢是我们看到这是一个匕首线还是，对，因为他是左手，左手好球，有效的拦网，再看这个进攻，漂亮，漂亮，好球。胡克呢现在又来到了前排啊，加强他的这个攻击力，17-16啊，天津白银女排现在还领先一分啊，这比赛确实很紧张啊。再抓篮网，好球，这下呢对方扣球的量比较大啊，天津队这次的防守呢造成了一个破坏性的拦网，张常宁的这个扣球其实不好防啊，是，他这个球他其实他也在抢点，就是他扣球时看到我们拦网之后他也在找人啊，是，因为他也是尽可能的在王媛媛没有并过来的情况下赶紧把扣球抢下去，好球，再给胡克，漂亮，基本上属于一个控门球啊，这个球姚迪传得非常好，也非常提振士气，这球在王宝泉指导叫了暂停啊，指令非常明确之后，看到现在姚迪跟胡克的这个配合状态上来，来看于俊伟的发球，好球发的，破了对方的一传啊，直接得分了，这球对方一个沾手飞，这球非常关键啊，比分来到了19-17，漂亮，一传出现了失误啊，天津队再得一分啊，20-17，我们领先三分了，蔡明指导呢叫了第二次的暂停，是，也想可能也想可能破坏一下我们的发球人的节奏。所以你手早拿起来干什么？你让他跳，跟着球走。他如果在后区，你就跟着球走，超过腰该放就放，对吧？这种球不跑的，完全有能力接住，要把球放下来就行，就这么简单，别起来就可以了。然后。在第二局呢，现在在场上，天津白银银行女排胡克的发挥是远比第一局强出很多的，但是他上场时间也在增加。他在第一局比赛当中呢，只拿下了2分，而第二局呢，现在已经是拿到了5分。姚迪呢也是越来越信任他，看看两人在场上这种配合，好拦网，机会，机会，还是给胡克。啊，胡克这一次呢，对方这个拦网判断的比较准确，
张常宁拦网得分。七号杨毅换下了四号于军伟，可能是为了先保证一传。因为于伟现在是换到了后排了啊。对，李盈盈漂亮，好球，打了一个穿中。王一竹呢是替下了王媛媛，这也是正好转轮啊，王媛媛转到了这个后排。对对对，王一竹上来，是因为王媛媛在前几轮的发球呢都出现了失误，也想让王一竹替他发球冲一下对方。好球，慢点跳，注意手型调整好，再给胡克吊球，机会机会，我们要抓住这个机会。对方的这个处理球，对，好机会，漂亮，漂亮，好球。林莹的进攻得分，这些无论是刚才杨毅的防守啊，还有这个姚迪的传球，我觉得都是不错的。是 是天津女排加油啊！第二局，我们在不利的局面下，现在呢把这个局面逆转，看看这场比赛能不能尽快的，我们先拿到局点。还是破了对方的一传，对方调整攻，好防守，顶起来，还是李盈盈轻掉，漂亮，23-18，天津宝安阳女排在第二局，我们看到中局在10-9反超之后，现在我们看到一路领先啊，领先5分。是李盈盈非常聪明，打了两个长线以后采取了一个轻调，头脑非常清醒啊。对，王一竹上来之后我们看到他发球的效果也不错。嗯，进内，哦，漂亮漂亮，王一竹自己可能也不太敢相信啊是因为边裁直接给了一个界外的手势。在次回合的比赛当中呢，天津渤海银行女排队是拿到了这个局点啊，24-18啊，从这个天视体育的慢动作回放来看非常的清楚。再冲对方的一传，对方的下手非常的果断。嗯，我们对我们的李亚男刚才拦网了，触网了，嗯，然后失误，没有关系。龙万千百替下了王晨月。也是想冲发球，江苏队冲发球，再有一个他这个发球带拦网是吧，是他的、这个、对对没错，他的一个非常有特点的战术，每个队其实都想理论上这么打，对对对，但是这个球员的能力不一样。江苏队好救球啊，冲向也勾回来啊，这球扣在了界外，这样的话呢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在逆境当中啊，第二局10-9逆转之后一路领先，最终我们看到是25-19，拿下了第二局的胜利。这样的话呢，双方在总的局分方面现在是打成了1-1平。用细胞感知爱与未来，欢迎收看由吉军医疗优赛生命冠名播出的中国女排超级联赛天津女排赛事转播节目。欢迎回来，这里是天视体育为大家带来的2019-2020赛季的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第二阶段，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客场挑战江苏中天钢铁女排的比赛。双方呢是在前面两局的比赛当中打成了1-1，这场比赛呢是由孟凡达和前天津女排的队长陈黎为大家做的解说评述。
陈颖莹呢刚才在前面两局当中也都强调啊，观众朋友在看这场比赛的时候还是要关注我们这个一传啊。嗯，一传呢当然大家都知道这是比赛当中的这个生命线哈。对，没错。但是呢因为我们知道在世俱杯当中啊，天津女排这个一传遭受了一定的波动，再加上朱婷这场比赛呢没有出战，那王牧泉指导呢在一传体系啊，包括运动员的状态调整怎么样，那在这场比赛当中呢我们都是拭目以待。那第一局我们一传确实不够好，但是第二局呢做了一些调整，我们也是希望第三局天津队能够延续第二局的状态。对对对，这已经到了第二阶段的比赛啊，这也叫 F 组的比赛。那在 F 组的比赛当中呢，有广东恒大队、江苏中天钢铁队、天津渤海银行，还有这个辽宁华军。实际上呢根据这个规则，在第一阶段分在同组的这个对手呢将在第二阶段当中避开，所以呢再加上这个积分带入到第二阶段，很多人说这个八强当中的四强其实已经提前出炉了。但是呢在11月30号进行的比赛当中呢，江苏中天钢铁是0-3啊，22-25、17-25、14-25，是三局输给了广东恒大。这样的话呢这一局的就是这个组的这个排名可能会比较微妙，所以这场比赛对双方来说都很关键，尤其是江苏中天钢铁女排啊。这个拦网呢形成了卧果，嗯，拦网手比较远。第一局呢王牧泉指导曾经一度尝试让这个胡克跟李盈莹打这个对角啊，但是效果不是特别的理想，再加上呢对方发球实力很强啊，追发我们的关键人，是，所以呢很快呢就收到了这个成效。第二局呢又换回了一个常规的那么一个状态，胡克呢跟姚迪这是等于是胡克继续回到接应的位置上。那第三局我们靠开局阶段，现在胡克还是打的他熟悉的接应，那于军伟呢跟林莹来打这个双助攻。是刚才胡克这个后排进攻啊力量非常的大呀。我觉得胡克呢他很有经验啊，既然我们引进他应该尊重他，在场上的一些分配球包括困难球还是应该相信我们自己的队友，毕竟呢胡克披上了渤海银行的战袍就是代表天津出战，而且呢在场上就像保全指导刚才说，如果觉得他不行会用杨毅把他换下来啊，这战术上的调整啊，所以呢今天也是期待着胡克在第三局能够有好的发挥啊。胡克的第二局表现就很好啊，胡克第一局才拿了2分，但是第二局是拿到了5分。林莹呢目前还是全队得分最高的球员，11分。这个拦网之后呢是打手打在了界内。第三局的开局阶段呢双方这个比分依然是交替上升啊，比较焦灼。这场比赛呢一方面是看两边的这个二传啊，一边是刁凌宇，一边是姚迪，这个呢不用多说啊，大家肯定对这场比赛当中这个二传的分配球会非常的关注。另外呢我们看到就是在攻守方面这个李盈莹和对方的这个张常宁好防守，还有就是外援这个胡克和国手龚翔宇之间啊，他们这个表现怎么样。后攻这球应该是打手啊，江苏队呢将比分追平了。从这个角度再来看一下，哇，这个点打得非常刁，落在了界内，对，落在了界内上，对。龚翔宇和李盈莹是目前在场上得分最多的球员啊，都是11分。龚翔宇确实很全面啊，所以大家看了世俱杯之后也都感叹，就是中国除了龚翔宇之外，第二个优秀的接应在哪儿啊？能攻能守的。天津女排现在遇到的这个问题就是，那胡克上只能指望他的这个进攻啊。对。亚楠发球冲对方的一传，好防守，后攻漂亮，漂亮，好球。林莹下手还是很果断的，其实姐妹们加油，能够把这个一传给她撑起来，林莹会有更多的机会啊。亚楠继续来发球，好发，找得非常准，外型的拦网，打手出界。吴涵其实从一上场他更多的还都是打手出界，然后包括线路上的变化，并没有说使用那种就是靠大力出奇迹的那种球，打得还是非常的巧。
江苏在和恒大呢那场比赛当中呢，这个吴涵就是在场上得分最多的球员。啊，对，输给广州恒大那场比赛啊，他就是在场上得分最多的球员，也是球队就是在困难球时，就是只能把这个球是吧，在张常宁跟龚翔宇状态不佳的情况下就去找他，但是最后呢还是特别遗憾啊，就是比分相对接近呢输了比赛。打好这个一攻，可以下手果断，好了，漂亮！这个翠兰啊，直接拦在了三米线内。王源的拦网得分，姚迪的发球。姚迪发球之后呢，天津队前排三点攻，好拦网，好拦网，连续的获得机会啊！再拦。好防，漂亮！漂亮！这一次呢，我们看到在四号位啊，这个下手的时候还是有所选择的哈。是于俊伟的一个直线的边打手出界。造成了周新义刚才的这个拦网的失误。后攻，这个球呢直接扣在了界外啊！天津女排再得一分，在开局非常焦灼的情况下呢，天津女排还是始终保持着这个领先的优势啊，8-6。蔡斌指导选择了第一次暂停。为什么往四号位跑呢？而且那个五号为什么手不伸过去了？这种球不该让他们打的球是一定不能让他打的。然后自己还制造，别制造，你分一分拦网，如果球没打死，拦防还有，再打回去一样。亚强，好，起立打针。回到场上啊，请陈丽也给点评一下，你觉得今天到了第三局，你觉得双方这个拦网的表现，这个对比怎么样？嗯，其实我们双方拦网还是不分上下的，因为可能，刚才开前一局第一局的时候，江苏队的拦网表现非常的出色，但是我们在后两局呢，我们逐渐的追了上来，然后我们现在更多的要看双方的保护环节，像刚才暂停的时候蔡斌指导说的，然后要注意。进攻如果没有打死要注意保护的环节，然后还可以再注意拦防，一个球一个球耐心的去打，毕竟这个直接拦网得分在数据上面体现是有限的哈。对，它相关的环节也非常的重要。今天呢在比赛打到现在为止，我们看到在拦网得分方面的双方啊，这个球之后就打成了平手，天津队是四次拦网得分，对方也是四次拦网得分，所以仅从这个拦网得分的数据上看，双方是半斤八两，但是相关的环节处理我觉得谁处理会更好，那这场比赛可能会占得了先机。好球！这个球呢，刚才和在同样的四号位的下手如出一辙啊。对对，也是找对方的这个拦网人，刁凌宇。作为攻手，你首先要清楚对过的拦网人是谁，你的自己的突破的点在哪里。这次后攻，哎呀，这个球呢，第一下。奋力接起来了，但这个球还是非常平，不好再去接第二点。龚翔宇，我们来看这个球是于俊伟啊，于俊伟和姚迪两个人之间的。好一传，好球，王媛媛这球打得非常快，自己也在抢点，打完这个球都坐到了地上。这球啊打了一个劲体快，这王媛媛整个这身体保持了一个 C 位整个这身体在空中
有一个非常大的这个重心的调整，到位的强攻，这个线路非常长啊，张常明得分。这场比赛真的看着非常紧张啊，这个线路我们看到他的选择啊真的是完美，是因为龚翔宇用那个用复工的晶体快，然后来掩护张常宁的一个平拉开，平拉开一对一的拦网，刚才胡克的发球轮，胡克有一定的法球实力，看看能不能冲啊。看篮网好防守，调整骚位，漂亮，漂亮。林莹还是他非常擅长的切这个小斜线啊，这个球虽然切到了三米线上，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效果很好。连续的追发对方的这个一号位，好防守，好，来看这个反击，再给胡克，还有篮网慢跳，漂 亮，好篮网，先给篮网得分，这样的话呢把分差就拉开到了四分，到中局的时候呢，天津白羊女排在场上这个士气起来了啊，这场比赛啊，我们球迷朋友就是特别期待能够看到天津女排的这种就是士气啊，这种在场上拼搏的劲头。今天我们在落后一局的情况下，看到第二局和第三局打得真的是很不错，第三局是始终保持领先，好防守，胡克尔连续这几个防守啊非常的棒，对方的推攻，天悦的机会，林莹漂亮，我们打出了一个小高潮。有球迷老问说，这个咱俩解说时为什么只用漂亮这词，你说这除了漂亮这个球还怎么来形容间，感觉看的这支女排有你们老女排这个精神，就是在逆境当中啊，世界杯的时候我说咱们当了冠军别忘了保级的时候是吧，然后我们这个成为王者别忘了我们这个当主力的时候别忘了当替补的时候啊，天女排一度也曾经不是这个中国的强队是吧，后来啊到了新世纪之后我们这个奋起直追，而且呢在很多的比赛当中都是逆境当中，对对对，没错，所以现在这个比赛我们看到丢了第一局之后啊，第二局和第三局真的特别让我们觉得这个年轻的女排姑娘应该拿出你们这个老女排的精神来。我们轮次出现了错误吗？好球，四号位，漂亮，好球，打手出界，天津队呢再得一分啊，16-11。我们现在每一个攻手都打出了自己的水平。林莹目前呢是稳稳的，是全场比赛得分最多的球员，15个扣球得分。林莹发球。漂亮，这个球发的冲的还是很凶的，发的非常平。吴涵的打手出界，不是吴涵，是许璐瑶。江苏队呢，现在是做了一个调整，许璐瑶跟张常宁现在是在打对角。光宇来发球，那他前排呢，现在形成了两点攻啊，周星宇跟许璐瑶在前排。这球呢发球直接得分了，
是我们不要乱，稳住耐心。江苏队呢是接连的追分，13-16。顶住这个困难，顶起来，调整，凌云后排，好球，漂亮，自接自扣啊！啊，你换好球了是吧？那我也换好球。发球冲对方，哇，这球弹网之后形成一定的威胁，对方调整，天宇的机会，好防守，好防守，打你的，哎呀，这球呢打在了网带上，力量不够， 是这个球其实本身也有一定的困难，大调整没有关系，调整好我们再打一攻，徐璐瑶冲了天宇的一传，这个时候直接沾手飞了，王子叫了一个暂停，打好这个一攻，可以可以，有的，好球，于军伟再次局限得分。于军伟以前他是就是杨毅后来来了之后他是改打的主攻对吧，以前他就是打接应，对，以前都是打接应的位置。那会儿你在队的时候你跟这个于军伟加一个自由人，这是一个一传的体系对吧，嗯，今天我看这个王子一上来你把胡克当那个零用啊，又能打主攻，能打接应啊。好球，漂亮！这一次我们看到，在这个网口啊，王媛媛反应还是非常快的，直接把球这个嘎吊球。王子啊，在场边他的这个语言非常的简练啊，一些指令。嗯，王子刚才告诉他要思想集中。看着你的人，盯住你的人。其实刚才镜头切换到就是叫暂停的那个状态的时候，感觉自己仿佛回到了那个时候。也希望你的这些妹妹们能够把你们这种精神今天发挥出来啊。其实有的队员看到网址也仿佛又回到他们很小的时候在看场边看你们比赛的那个场景啊。好球，这个防守我们看到还是很顽强的，调整到四号位，扣一个斜线，翻一个后三，还是打不死，下手再果断一点，胡克，好球，漂亮，漂亮。胡克我们看到这个球呢也是下手很果断啊，令对方一个拦网出界，这样的话呢天津队现在是保持了一个5分的领先优势。姚迪来发球，胡克、王媛媛、于军伟是三个人现在出现在前排，这球应该是直接发在了界内啊，是是是，21-15，姚迪把这个前面发球失误给补回来了，啊，绝对界内，非常清楚，直接落在了界内，而且就在这个四线的眼皮底下，对，张常宁，
这球拦下来之后，张宇再扣，打了一个直线。现在呢，乌涵不在场上，而且呢，现在是这个江苏队两点攻，所以我们看到一些困难球，尤其在落后的情况下呢，还是找张生宁。嗯。周鑫一发球，刚才这个远网快球没有打成，紧接着呢，对方打了一个反击。嗯，没关系，稳住耐心，我们再打一攻。蔡斌指导，这小朱我正在盘算啊，看看什么时候要这个暂停，要完之后得怎么来做沟通。现在我们看到就是田径队整个手风比较顺，对，胡克漂亮，这个球你看，就是对方的这个拦网太远了哈，第二个人，两个人成了一个前后的拦网了，对对对对对。像我们现在就是包括我们带队员的时候也是要求脚先到位，然后脚先一步到位以后，然后再进行去拦防。刘立文是竭尽全力去救这个球，没关系，田径队还有机会啊，我们现在还是有领先优势。换上了杨毅啊，因为对方现在前排是龚翔宇、王晨月跟张商宁啊，对，这个火力点比较集中，让杨毅上来可能也是更多的来参与接一传，主要是啊，对方好判断，太想拼这个发球了，对，刁凌宇的发球出界，李莹莹站的那个位置正好是刁凌宇的顺手线。这样的话呢，换到了王媛媛的这个发球轮，又把这个王以竹替上啊，这跟第二局的这个战术是一样的。是的，是的。我们来看这次换上王以竹发球的效果如何？王以竹会不会有那个自己都不敢相信，这球就发到界内了？还是冲了对方的一传。这球呢是先落地。还是非常的紧张啊，这会儿姚迪这球差了一点，对，张胜林肯定是要冲发球啊，变了一下节奏，好一传，打了一个冲进，好 球，对方防守当中出现了一点小混乱，这样的话呢，天津女排就拿到了第三局的局点啊，现在是24-19，来到了胡克的发球轮。现在呢，姚丽在前排，我们是一个所谓的弱轮，抓紧时间结束战斗，看看胡克能不能冲一下，还是发对方的一号位。啊，这个球呢，我们看到也是打了一个直线啊，打在了两个人的防守结合部。嗯。哦，打了一个交叉，前交叉。江苏队也再次换上了柔腕千百。他也是还是在发球方面要冲一冲啊。今天这个张常宁跟周新义，他这个发球没有能够很好的体现出来。哎，这球传得有点倒，再抓反击，再抓反击。江苏队挽回了一个局点啊，21-24。汪某权指导应该是叫暂停了。嗯，是。打点高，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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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加油啊！一个球，一个球，一个球，轻松加油啊！加油啊！加油！加油！加油！
好一传，零赢，哇，这球应该是出界，出界了。没有关系，耐心，我们再来。江苏队再挽回一个局点。我觉得这个时候还是要相信关键球要给关键人啊。对。我相信这是每一个队二传的想法，而且现在胡克在后排嘛。对，一传，好一传，好一传，还给李盈盈，这球又是界外，但是李盈盈果断的示意打手了，挑战，挑战吗？这球必须挑战，不能让他再追一个这个局点了。是。王宝泉指导三次执教天津女排，我们也是特别期待这一次啊，他暂时代替这个陈宏泉指导来指挥比赛，能够取得一个好的效果啊。我们来看一下，看一下官方的这个回放，打了这个球触拦网队员，这样的话呢，这一分呢就判给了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呢，在第三局的比赛里边。25-22，反超。现在呢，我们总的局分是2-1领先。稍事休息，再进入到双方第四局的争夺。球队的这个球童的时候的那种状态哈，是。所以今天也希望天津女排能够把老女排、新女排的精神都发扬光大啊。嗯。这场比赛，看看第四局，我们能不能提前结束比赛。其实我们这局一上来也是要做好困难准备。好拦网，非常顽强救回了这个球，我们抓住这个机会下手，有了，给胡克，漂亮，我总是不由自主地喊出漂亮这两个字。这个中国语言汉语博大精深，但是能取代漂亮的这个词还真不多。而且这排球比赛忌讳用各种成语。好发球，调整到四号位，刷人拦网。哇，这个次呢，我们看到是江苏队出现了失误啊，天津队得分，2-0。是要擦一下地板了。嗯。于军伟，哇，这次坚持打快啊，效果非常好。王晨月念念有词啊，憋着一股劲儿，前面打的不是特别理想。张胜宁打好这一攻，哎呦，这下呢冲李盈盈了，这地好像有点滑啊，刚才李盈盈这下我看到后撤步的时候滑了一下。所以就是在我们打比赛的进行当中，就是不管有任何球员倒地了以后，我们都会及时的就是叫工作人员把地板擦掉，因为如果场地有湿的话，踩上以后会非常容易出现伤病，而且会非常严重。这次呢发球之后出现了一点争议啊。嗯，挑战了吗？江苏队提出的挑战，同时呢，这会儿我们看到蔡斌指导也是把这个队员叫到跟前啊，面授机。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角度。嗯，这个球应该是落在界内了。对，从咱这个角度上看，好像是界内。是界内。张成宁呢，目前在整个的联赛的发球得分榜当中呢，是排名第二。江苏队呢，现在3-2领先。
后是冲了天津的一传。因为张常宁这个轮次呢，现在正好对着是李盈莹撤下接一传。看看某先指导怎么来做一些调整啊。嗯。某先指导要了第一次的暂停。而且张常宁的顺手线就是直线。做好做出来准备，对吧？好，快点，快点，快点，先冲先走，现在就是保护，打吧打来会冲的，对吧？好，不慌，不慌，加油，加油，好。看到刚刚那个场面，仿佛回到了15和16、15至16赛季。每叫一次暂停，你可以穿越一个赛季。因为那年打联赛的时候，我可能就站在李盈莹这个位置，然后张常宁就是这张常宁和刁琳宇就是这样发直线追我追发的。而且呢，在保全指导带队的过程当中，和江苏队我们经常是苦战啊。对。而且呢，也是完成过重要比赛的这个逆转。当时我记得在这个2015到2016赛季，就是在这个常州啊，是逆转江苏最后夺冠啊。对，就是那年。江苏队，我们看到第四局啊，这个抖擞了精神，确实因为他第二局和第三局是因为自己的很多这个失误啊，跟这个没有处理好，造成他葬送了一个很好的一个领先的局面。而且江苏队这一局必须要冲出来，如果再不冲出来的话，他们就没有机会了。所以就像刚才我说的，一开局的时候我们就要做好困难准备。补课，好球，好球！江苏队非常顽强啊，机会，看你能不能把握住。看是，刚才好像是两个人是不是同时触到了这个，不是网址，我看到网址好像有网址观察非常仔细，这个球是从标尺杆外面外边飞进来的。对，我看到网址给了一个手势。裁判给了一个争球，争球，这个球确实它这个点太高了，对对对，从这个角度看，因为标志杆它的这个高度是有限的，无法做一个这个参照的延长线，而且鹰眼它照不到这么全面，对，重打这个球，哦，好球。是打到了对方的脸上了吗？李盈莹过去呢也是抱歉。对。也是打在了这个肩膀和这个脸颊的结合部。对对对。这场比赛打得真是紧张啊！胡克的发球，哎呦，这球对方判断还是很准啊，没接，出界了。宋湘宇发球，现在双方呢都是这个前排的这个亮点空。好球救的，我们这会儿一定要顶住。好篮网，这球打得非常快。一定要顶住这个压力。好一传，推到了后区，天津注意防守，防守，好球，吊球，机会，机会，
对方处理球，打战术，打战术，打球。这个球困难的时候还是交给了李盈盈。对，二传分配球的时候还是要果断啊，要是能有这个机会打战术，肯定是这个就打战术会更好一些啊。嗯，对。但是既然我们看到他这身边可能意识不到，或者是背传不知道这个背后的球员的这个情况啊，这球我们看到打了一个平拉开，找李盈盈四号位发球冲了对方，江苏队推过来之后，看天津队的组织，好球。亚楠进攻得分，亚楠这个球呢也是非常恰到好处的躲过了对方的双人网，而且非常敢打。嗯，调整好，调整好，果断下手。再打，李盈的吊球，对方戳起来，机会，机会，好球！这球打到了界外，哇！天津队非常兴奋啊，一个多回合，而且我们看到这个二号位、四号位再加副攻的战术，在这个回合当中，天津队都有体现啊。是的。天津队呢，把比分又追上来了，7-7。好发球，对方的一传了，天津的防守，探头，漂亮！调整球可以用往上走，我们还可以两个人同时并过来拦网，你这个手不往这边倒，怎么可能去并这边呢？肯定往对方往这边打了，你脑子动了。加油！加油！今天的江苏队确实在关键的时刻，他们这个拦网的效果可能不如之前啊打其他队的这个效果好啊。是，毕竟他们今天面对的天津队的实力要比之前他们遇到的这个球队的实力都强。一会儿我们再观察一下。好球，这战术太明显了，后攻，江苏队救得也很顽强啊。哎，啊，这球落在界内了，是有一点有一些判断的失误。今天双方打的我觉得都不错，就是天津队实际上对这个张常宁跟这个龚翔宇的限制也确实还没有达到一个最理想的状态啊。嗯，那今天我们看到无论是张常宁、龚翔宇还有这个吴涵啊，在场上的状态啊发挥都不错，就是双方真的是实力相差无几啊，在这个比分上直接得到了体现。失误送分啊，天津队继续领先9-8。如果接下来于军伟或者是我们的副攻战术再多一些，可能我们主动得分的能力就体现得更优越。看看这次啊，拦网，哇，这球呢，看到是直接躲过了两个拦网队员，打在了大脚，嗯，线路也非常长。张尚宁，在这场比赛之前呢，联赛当中打到现在最佳的得分手啊是利普曼，张常宁呢是排在了第4，龚翔宇是第5，吴涵。好球，好球！胡克尔非常顽强，
这段时间啊打的还是比较凶的、嗯嗯、反超之后我们看到很有力度，王子叫了个暂停，从口型还是看出王子高，大家别乱。其实这也给原指提了一个挑战，就是教练员在这个暂停当中的部署啊，袁凌熙需要用最简短的这个英语来跟胡克来沟通，对对对对对，而且让他必须明白啊，嗯，所以这个一个球队当中引入外援啊，这个球队当中的这个交流是非常重要的。那这球直接发到了界外，失误送分，是太紧张了，这抓住机会我们一定要。姚迪的发球，好发球，可以，一、嗯，这球呢是胡克啊，拦网之后呢，球落界外，嗯。打一攻，现在比赛呢是越来越紧张了啊，江苏队呢领先两分，哎呀这下呢冲了我们的这个于军伟的五号位，这球于军伟降低重心之后这球没有能够顶起来、嗯、你看到王子在提醒队员一定要精力集中，刚才这球真差一点啊，差一点，是因为越是一定要注意过刁琳宇和张超宁的发球，因为他们肯定是会追发前排的主攻那个位置。漂亮，球进内吗？好球，进内。前排主攻于军伟呢，现在发球之后他就轮到了这个后排啊，是凌莹、胡克和王媛媛在前排，我们借助着这个轮次看看能不能有所作为啊，把这个比分把握在自己手里。于军伟的发球冲对方，对方一传效果还是不错的，孟湘宇的下手非常果断啊，是对方打了个交叉，我看到场边那个外套里边套着这个蓝色球衣的是王宁啊，伤愈之后现在还没有能够出场比赛。嗯，处理好，处理好。哎呀，送了对方一个探头。太想给队友调好了。王宁呢，之前因为屡次受伤啊，所以呢，非常的不容易啊。他也是这个球队当中现在的老将了啊。是。而且呢，过往他每次伤愈复出都非常巧，就是遇到的江苏队啊。所以今天看看他有没有机会上场。胡克，这球没有能够解决。面对注意力集中，对方的吊球。好球，好球。再给胡克。漂亮，漂亮，好球。对方自由人其实跑得非常快，他看到胡克举手的时候，他以为他要掉在前区，但是没想到胡克有一个力度上的变化，就是这个手指的力量、啊、对，把球处理到了后区，不要抢，好防守，抓机会，第三位凌莹吊球，好球，天津队继续的追分，场上的球员也互相鼓励一下，全队围绕给他们更多的支持，江苏队
可以。好，防守。哎呀，这个球呢，我们看到篮网球员的握果。江苏队再次换上荣万千白，好球！哦，我们看到胡克尔扣完球下来以后，可能是对方踩到对方队员的脚了吗？好发球，双方的这个分数啊，我们看到江苏队呢现在还是处在领先啊，对天津来说有一定的压力，但是这种压力呢在比赛中也是动力啊，我们接下来看看能不能咬住。哇，这一次我们看到非常舒展啊，是打了两个人的结合部，接好一传，好一传，打了一个背快，好球，李英的发球，对方调整，打了一个冲进。哎呀，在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吴涵啊，他在场上这个效率比较高，他这个分数上来了，在这一局当中，吴涵表现还是很不错的。而且吴涵这一局呢，他的战术变化也非常多，他打有平拉开，然后还有打冲进，个人战术也非常。好判断，那球直接是发出了界啊，发球失误。吴涵呢，刚才是连续得了两分啊，紧接着他的发球轮出现了失误，然后李亚男来发球。这吴涵和李亚男是两个球队当中发球最好的球员，李亚男在打这个辽宁队的比赛当中啊，这个让对方连续卡轮我就不说了，他在那场比赛当中呢，他是发了22次球。我们可能还觉得李亚男发球不错，但是你知道，就是江苏队打辽宁的时候，吴涵在一场比赛当中发了24次球啊，然后也是多次出现让对方连续的卡轮啊，当然没有这个，就是李亚男这个让对方卡的这么多啊。对。主要是李亚男那次对辽宁队的那场球，李亚男连续发了那么多歌。之前天津队也看了这江苏跟这个辽宁的比赛。是。不行，你别好了，往这线挂一抓，老外在后面都能过，但这个球不能到，略微近网一点，挂到网口，好吗？啊，然后还有一个。江苏队接下来战术上肯定会有变化了啊！蔡明指导专门跟那个刁凌宇，这是耳语了几句啊！是是是。我们再看暂停过后，李亚男的发球，好球，漂亮！这个球应该是界内啊，丝线示意非常明确，界内。是是。李亚男这次的罚球并没有受暂停的影响，比分来到18-0。说是这个叫暂停能打乱这个罚球的节奏，关键主动权还在罚球人的手里。是是。哦，漂亮！是界内。
发完了这个中线，这边呢是一个大脚的斜线啊，又上了许璐瑶。我们看第三发发哪儿啊？发完了六号位，发的是一号位是吧？是，而且发的都是一号位和六号位的身后的这个底角，都是偏靠底线的位置。看看这次啊，看这个，哎呦，这次发到七号位了，没关系，放松放松。现在场上比分的是19-19。周兴义后攻已经吊球，江苏队重新再组织抓篮网，好防守，直接过网之后看江苏队啊，什么问题？翻翻鸣哨。是谁提出了挑战？我们提出了挑战吗？天津队提出了挑战，裁判如果这个不给手势的话，他就是自己来挑战，他可能没看清，但是他刚才就画完了这个屏幕的这个动作之后，他是以天津挑战。哦，我们提出挑战踩后排进攻踩线。我们来看一下。踩了。踩了，踩了。踩了。是，整个把那个白线盖住了，已经。黄广轩知道可以啊，这教练员们分工也很明确，是吧？是是。分工很明确。比分来到20-19，我们领先一分。这个球裁判员示意是界外，但是江苏队应该是选择挑战。是。这球本来这线就是很长。天津队呢，这边王宝全指导，暂时代替陈永轩指导来指挥比赛呢。蔡斌其实是第一时间就知道啊，所以呢，在接受采访时他也讲啊，天津队肯定有调整的道理。但是这场比赛呢，我觉得这个蔡斌会还是这个有针对性的，是这个还是很不错的。因为蔡斌指导对网址也非常的了解，而且包括在从联赛一开始，他们也会对重点对我们的主要进攻人进行。布置拦防，这球我们看到，鹰眼回放，这个挑战失败，挑战失败的球落界外。21-19啊。吴涵再把许璐瑶换下去。来看姚迪的发球，拦网，好防守！哎呀，球落界外，力度是江苏队又追回一分，是太紧张了这第四局。我们一定要踏心打好这个一攻。胡克，哎呦，这个球胡克，这是真是惊艳啊！是打得非常巧。哎呀，他今天这个手指的变化，就是他上面的这些密码，实际上就是他心爱人的名字啊，他家人的名字，还有能给他带来好运人的名字。是是。哎呦，一开始还有人猜说他这是不是战术密码，那要是猜，这战术全乱了。抓这个篮防。好球，破了对方的一波探头。好球。天津女排23-20。哎，王猛轩指导不容易啊。这个王倩出生的时候，王猛轩指导就是跟着这个队伍在外边啊。是是是。然后这个现在小外孙子在世俱杯开幕的那天出生，到现在他还没见着。这场比赛结束之后，咱们还是客场的比赛，打辽宁。好防守。再抓篮防。
好球，好球，对方的失误啊，天津队再得一分。是，我们这样的话呢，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就拿到了赛点。江苏队实力真的很强啊，今天在和天津队的比赛当中啊，前面这第一局啊打的确实实力出众，嗯，但是后来呢，天津队还是顶住了这个压力啊，第四局是的，险些失误啊，江苏队再做调整，机会，打好，果断下手，林莹保护再走，林莹再打。机会，机会，胡克下手，漂亮！漂亮！这球呢，胡克一锤定音，天津渤海银行女排在第四局比赛当中是25-20，战胜了对方。这样的话呢，今天打完这场比赛，接下来呢，天津队将会赴辽宁，在14号的时候客场和辽宁队进行比赛，17号的时候呢，天津女排将会回到主场，再次迎战江苏啊。这样的话呢，我们看到天津女排在这场比赛当中是先丢一局啊，王梦泉指导带领了天津女排，这是新老女排的精神在这场比赛中集中体现啊，顽强拼搏，而且呢是打逆风球啊，逆境当中取胜，这也是在世俱杯之后让天津渤海银行女排重新找回了士气，嗯，也希望继续得到球迷朋友们的支持啊，我们在14号的这个辽宁队和天津队的比赛当中再见。这场比赛的现场实况部分先介绍到这里，也再次恭喜天津渤海银行女排获得了第二阶段第二场 F 组对阵江苏中天钢铁女排的胜利。